啊，你好哥。他们行啊。你好，你好，我这边的话是这个私立家园的女方女朋友老师嘛，然后主要是帮女方这边筛选的，看您这边的话一个综合条件还不错嘛，然后是我什么这边东也西？会给您推。没听明白。我再给您说一遍，我说我这边的话是私立家园的，您之前不是有注册过一份征婚资料吗？您还记得吗？我的天呐，之前是什么时候？我看您是2018年注册的，然后03年还登录过的。您现在是不是单身嘛？我的天呐，你们世纪家园，2008年，18年，我看你18年注册的。18年，哎，对对对。你们现在才想到我。那不是现在刚刚看到了嘛？因为我们这边我有都一个小姐姐。已经结义了，已经结婚了吗？已经结义了。您现在还考不考虑找对象吗？已经结义了，你说怎么考虑对象嘛？就是不考虑了吗？啊，最后一代了，啊？最后一代了。好吧，行，好，